要把你洗衣篮里的衣服全部丢进去一起洗。琳达，我平常在家洗衣服，我的整篮衣服直接给它丢进去一起洗。但是很多人像你这里的员工也跟我说不能这样，当然不能这样啊，因为我全部衣服都坏了。说笑就笑啊！我是看起来很体制，是不是？我是怕你衣服全部都坏了，都要来找我们，很发啦。通常什么样的衣服要跟什么样的衣服一起洗啊？基本就是深色跟浅色的衣服把它分开来洗。如果比较鲜艳的衣服，你可以把它归类一起，不要跟浅色系，也不要跟深色系的混在一起。我听说要跟深色一起洗。深色的衣服它容易掉色，跟深色的一起洗会产生颜色混浊。那你鲜艳的衣服会越来越没有那个光泽度。像如果你有一些比较脆弱的材质，像丝质或者是棉质的，那如果你也有浴巾、毛巾比较粗糙的物件，建议分开来。在洗的过程当中呢，它会产生摩擦，让你的衣服容易起毛球，甚至有可能丝质的衣服就会勾纱哦。因为我们针对衣服洗涤，基本上都是客制化服务，深色有深色在洗的洗剂，浅色有浅色在洗的洗剂。那如果真的都没有办法的话，我们师傅就会进行手工处理。啊，你们那种洗剂市面上我可不可以买得到？那买不到啊，如果买得到，你还要来找我们吗？